然后沙利嘎嘎巴布隆，大家好，我是嘎西拉韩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嘎西拉的主唱，我叫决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嘎西拉的李信。在11月2号的晚上，花莲法利太平洋音乐节，我们在花莲东大门原住民一条街，现场也有园农市集以及东大门夜市，还有我们嘎西拉的精彩演出，邀请大家一同来美丽的花莲逛街采购听音乐。11月2号，我们不见不散，我们不见不散哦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